大家好，这个春节已经过去了，元宵节也过了，那么我们从这个今天开始呢，这个我和这个林旭先生呢，还是继续为大家分析一下这个每一周的这个国际国内的一些大事。这个其实本周呢，我觉得最为关注的还是这个中美贸易战吧，是是是，因为这个3月1号那个期限哈，啊，马上就要到了，没有几天了，一个礼拜吧，一个礼拜，对对对。这个春节期间大家都很热闹，洛杉矶咱们还是有浓郁的春节的气氛啊。你们在过年，我们也在过年，对，对，过完年了，回顾一下，啊，最近一段和即将要发生的一些事儿，说实在，在这个春节里头。因为美国不过春节，对，所以呢，中美贸易战呢，在春节期间呢，实际上呢，中美应该严格讲是中美贸易战的谈判，在春节期间还一直持续着，显示出的这个苗头还不错，不错，对对，这样一个状况，对。那么其实呢，这个刘鹤呢率领中国代表团，那么在昨天和今天呢，和美方这个进行这个所谓中美贸易第七轮的。磋商吧，磋商。应美方邀请，习近平主席特使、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国务院副总理、中美全面经济对话中方牵头人刘鹤将于2月21日至22日访问华盛顿，同美国贸易代表莱特希泽、财政部长姆努钦举行第七轮中美经贸高级别磋商。那这次刘鹤来呢，显然呢就是不太一样。第一呢，他是这个最重要的了，是以习近平国家主席、习近平特使的这个身份。那么今天呢，这个我看到报道，那么有消息说呢，这个特朗普总统在今天的下午要这个会见呢刘鹤。那么我觉得这意味着这个中美贸易这轮磋商应该呢有一个比较好的结果吧。当然了，不一定这个贸易战就能结束，我想呢应该是有个好的结果，特朗普呢才会这个接见。那么特朗普在此前呢也一直表示，这个虽然他不太愿意，但是呢可能呢要把这个三月一号对中国征税这样一个期限呢往后推迟。那么我想呢，这个从这个中国方面呢，其实呢，那么贸易战或者贸易谈判这么长时间了，也希望呢有个结果。所以我估计呢，这个应该呢双方呢在这轮谈判当中呢最起码有一个所谓的谅解备忘录吧，就是把所要解决的问题列出来，双方达成共识。那么无论如何呢，我觉得这个特朗普这个会见刘鹤或者接见刘鹤呢，对于中美贸易战的谈判来说呢，是一个比较好的消息。现在这个经过了七轮的谈判，其实呢现在双方呢都想尽快的解决这个问题，这是双方领导的一个期望值。美国情况又不同。我个人分析呢，第一呢，特朗普在从去年上半年，也就是4、5月份开始发动了中美贸易战以后，一直到现在出现了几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呢，贸易逆差持续加大、啊，对对，因为很多人都是想在征税之前把货先进了，对吧？对。第二呢，现在美国的物价我个人感觉到普遍上涨，你到超市里去看看，因为这是一个规律，只要你说大宗物品，因为你说从尼泊尔进点东西不会引起，对对对，像中国和美国之间这种贸易关系持续从中国大量的进口各种各样的物品，尤其是生活物品，一旦要宣布贸易战，肯定物价要上涨。这个是咱们不说，商人就赚这个钱，对 对, 对，这千载难逢的机会啊，对对不对？卖一瓶臭豆腐，豆腐乳卖了多少年，就那个一两块钱，现在一说要贸易战了，现在旧金山还买不着了，那我囤积那些货不是5、6块、7、8块，趁机就赚钱嘛。对, 对, 对，所以呢，那个这样的话，对美，我觉得对民生是造成很大的问题。那么持续发展下去呢，并不，因为现在也有很多人就提出，很多经济学家也提出了，就是说中国这个产品的不可太代替性，现在认识到了，对吧？很多东西你说一下转到越南、转到孟加拉、转到印度，有个过程，有它有个过程，而且呢，
很多人说还不行，这跟一个国家的基础建设、整体实力、技术工人都有密切。一个国家没有十年、二十年的发展，它达不到这个水平。还有一个重要的一点就是，特朗普从自身感觉到，因为国内矛盾，现在针对他的事儿太多了，太多对不对？在这种情况下，避免四面出击，对吧？到处树敌，他可能现在也认识到这个问题，尽快的结束中美贸易摩擦，至少使他处于一个停战状态的话，是有利于他在国内的政治需求的。对，另外呢，这个特朗普呢和金正恩25号在越南见面。对，其实这个东北亚的这种这个无核化，对中国实际上应该是起相当大的作用。这个呢，特朗普还需要中国的这个配合，支对支持。那所以呢，特朗普呢，这个把这个3月1号这样就关税延期呢，我估计这种可能性是很大的。另外呢，这个从目前这个舆论上来说呢，这个包括美国一些所谓的强硬派吧，其实是要求中国呢，在体制上、在结构上进行改革。但这种改革它不是说一个谈判就能解决的，对吧？它这一对。从那个我们谈判这个过程来看的话，可能焦点就在这个结构性改革。对，结构性。所谓结构性改革，有时候是要命改革。要命。你就说是要命改革，对，对不对？对。对，咱们把它翻译成要命改革，你就能体会到能不能做到。对。即使要做到，也有很大的风险。对，对不对？对。这个一个人身体有问题了，嗯，对吧？要么动手术，要么保守疗法。那动手术呢，说就彻底啊。嗯。但是呢，家属得签字啊，对，你得承担风险。所以这个里头呢，从中国的去年是改革开放40年嘛，对吧？其实中国不论是在政治上还是在经济上，经济上呢一直呢改革呢是主要是让经济有更大的发展，对不 对, 对，让这个大调动怎么如何调动大的积极性。其实政治体制的改革呢，是如何使得经济充满活力。我们这样说吧，你这个中国改革开放40周年一直到现在产生这么大的变化的话，如果没有政治上相应的变化的话，对吧？那很可能经济上不会取得这么大的成功。对，这个要肯定。但是你说有没有不够的地方，那肯定还有啊，对不对？有没有看不惯的地方，那肯定还有了，对不对？你要说和美国这个实行民主体制几百年的这样一个国家，对，人家西方就从管理社会管理这个整个这个来说的话，人家是确实是比较有很多先进的经验需要我们来中国方面来学习的。对，这个呢，其实呢，我看呢，经济改革在某种意义上呢，也是涉及到政治改革。是是，对吧？因为这个经济改革以后呢，你这个整体来讲呢，比如说这个部分的这个市场化，对吧？这本身来讲就是带有这个资本主义国家这种这个自由市场的一种意识，那自由经济，对，它是一种，所以某种程度上是涉及到这个政治改革。但是你想一下子让中国完全跟美国一样，这是不大可能。所以呢，我觉得呢，就是说这个其实呢，美国呢应该这个认识到中国这种改革呢，它是一个渐进的啊，它是一个一步步来的。那美大的适合中国的国情，毕竟是几千年历史的一个大国，还有很多东西是传统的，是习惯的，对，可能是这个有一些糟粕吧，对，但是里头它有它合理的地方，对，所以这个这一块呢可能是谈判的焦点，但是我估计现在呢就是说在焦点问题上，在这个问题上，并不妨碍，对，中方肯定也提出并不妨碍我们在关税上的问题，在贸易摩擦上的一些问题，我们先来解决，对吧？那么现在美国从这个国内的一些实力呢，就希望一揽子解决。嗯，对。所谓一揽子解决呢，咱们翻译过来就是一耙子把你打倒地下，让你30年缓不过来。这样的话，美国呢就是不发展，你也跟不上我。对，那个这个呢，就是说中美贸易战哈，这个缓和的势头呢，我觉得是可以这个预期的。对。那么另外呢，最近呢，特别是最近这几天呢，有关于华为的 5G， 我觉得整体的形势呢是不一样了。对，这个特朗普不是发了一个推特嘛，这个是昨天发的。对，他就说这个我们要在 5G 上啊要采取一个自由竞争，
对啊，我们不能就是说排除外来投资，哎，外来投资不能把先进东西排除在外。另外呢，所谓的这个五眼联盟，嗯，就是什么美国、英国、澳大利亚、新西兰。加拿大啊，加拿大这其实英联邦国家嘛，对对 对, 对吧？在五眼联盟当中呢，英国、新西兰已经松口了，就是说不拒绝呢华为的 5G 进入。英国松的口可能更大一点，更大。对，当时英国是这样说的，并认为 5G 的出现的风险是可控的。对。另外呢，就是说这个像印度、德国、匈牙利这些已经对 5G 基本放开了。这个就是说，其实 5G 这个事儿呢，跟中美贸易战还是有一定联系的，哎，有一定关联的。所以这样的话，特朗普松口以后呢，从某种程度上反映出他对于中国中美贸易的这一个认识，或者是这个华为这样一个这个 5G 这样一种这个技术也好，或者一种系统也好的认识呢。它实际上有了一些转变。其实 5G 这种东西呢，一个是技术，另外呢它是一个这个完整的一个产业链。你就是你不是说你就是拒绝它，这个国务卿这个蓬佩奥对吧，到世界各处啊不能用 5G， 用 5G 我就不能跟你分享什么。哎，所以这个从最近的趋势看呢，我觉得 5G 呢这个对 5G 的围剿也好，对 5G 的那什么也好，有点产生松动，哎，松动，联盟有松动，形势有缓解，但是呢，华为还继续要努力，哎，要努力。华为也最近也有一个表态嘛，就是说我们不是一个从事间谍的一个企业，对吧？对，而且表明，我们知道高科技的任何一个领域，包括咱们这屋里很多设备都可以用于间谍，也可以作为咱们访谈节目的拍摄，对吧？拍摄。但是你不能说因为它具有间谍性质，我们就不能坐在这儿谈事儿，对吧？对对。所以它一个事儿都有两个方面，我们也应该相信，就是说5G 的发展和这个华为他们所做的努力，也是造福于这个人类，对吧？对。为了我们未来世界生活的更好嘛。其实我最近看了一个日本宣传 5G 的一个片子，确实还是蛮不错的。5G 如果实现了，咱俩就不需要到转播室了，在自己家里以后呢，对不对？咱俩说着背景还是这个背景，观众看到的跟这个一模一样，对对不对？这就是 5G， 因为它需要一个高速，而且呢需要一个通畅的一个频道和网络和安全性。对，这个今天我还看了一下，就是说这个关于 5G， 其实全世界大概有350万个基站。基站来用这个东西。对。那么对于这个五眼联盟也好，或者是美国来讲封杀 5G 也好，那它实际上就是几万个基站。对。就是占这个 5G。不到1%。不到1%。就是它25000多个。对。现在华为只是建设25000多个。对对对。所以这个你封呢，这种封不住，因为技术先进。对。是吧，你这个像英国说的很明确，他们有能力可以这个防止这个来堵塞的，哎，对，控制风险，对。所以呢，反正从去年这个11月份，这个孟晚舟被抓，12月1号，孟晚舟被抓，嗯，延续到现在，那么这个可能华为这个风波或者风险，可能要逐渐的平息。这个因为华为这个事件呢，实际上我们认为呢，就是华为这个事件呢，华为并不是主动方，对吧？这个首先呢，它有这么五眼联盟里头有这么几个，你看，一个是加拿大，把孟晚舟给抓了，这个事儿现在也显得很被动。一个是这个澳大利亚呢，这个那么有一个呢叫新西兰的，紧着躲着把这个事儿给躲过去了，你知道吧？但澳大利亚很猛，冲在前面，对，很猛。那么现在来看的话，中加关系呢，现在还是持续在那儿，在这个嗡不楞腾的。对对对对。反正澳大利亚的不，这个加拿大的商人比较着急，对，因为要出口，现在部长级要会谈，对吧？中方反正也觉得，一个4000万人的一个国家的市场和美国来比的话，也只是十几万，把美国问题解决了，加拿大问题对自然而然，哎，自然而然。那么澳大利亚实际上最近也吃了点苦头，对对对吧？对对，包括煤炭出口啊，这个贸易也都现在，这个受到中方的一些这个严格检查吧，至少。这里边呢，新西兰一看不对劲儿，我赶紧躲了，这一下子。发表了一个总理还发表了一个讲话，啊，对，有针对性，而且呢，就关于中新关系的一些要点的问题还做了直面的回答啊。那么新西兰过去是比较
比较那个什么的，采取的一些手段还是比较激进的，但是一看形势不好，转的这从他的总理的表态来说还是转的。德国人还是秉承他的一贯的风格，你看他这个很严谨的，很严谨，对 对, 对, 对，在这个5G的问题上一直没有放过太狠的话，而且呢还是以比较实实在在的态度来面对这个。那英国呢这几年呢也自己面临到一些问题，脱欧的问题啊什么的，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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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吧，他也不希望在脱欧这个问题上和欧洲国家闹得不太好，然后和中国在闹得不太好，也不利于一个孤岛的存在嘛，对吧，对。所以现在呢这个华为最近的这个状况呢，就是说有所环境有所松动，希望在这种情况下呢还是通过友好磋商，其实也没怎么样，后来都是公关嘛，通过公关。对，其实就是目前这一段呢，就是一些舆论上，对，要把这个华为打、啊、打一下。是是是，这个舆论当然不包括咱们今天在场的两位，对, 对不 对, 对？啊，这个很多舆论呢是没有起好的作用。对对 对, 对，实际上5G 呢，整体来讲还是造福社会的。是，这个是，其实大家都心里很清楚。那么这个最后呢，我们这个春节呢，你刚才谈到了也很热闹哈，是啊，非常热闹。这个南加州的舞台呢，也是怎么绚烂多彩，绚烂多彩。对，就是，其实我觉得应接不暇，应接不暇。其实我觉得呢，很多这个我们在庆祝这个欢度中国春节的时候呢，当然了，这些这个演出呢，可以缓解大家的思乡之情。对。但是我想你要弘扬中华文化，你不能说是光是在华裔社区哈，我觉得怎么如何是这个走出去，对吧，有一个媒体叫魅力中国，他就走出去了、也就是我们今天在座的这一家、对对对对、就是、为什么呢，因为他们的那个演出是在 City of Down 里、对对对对吧，是在一个主流社区，对 对, 对、那个地方稍微远离我们华人社，因为前我看过他们的 Burbank 版的、对对对对吧，有很多这个当地的美国人来了以后、对, 对, 对，其实这个中华文化在海外有几个方面，一个是我们思乡念旧，对 对, 对，怀旧怀念中国文化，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弘扬和发展，然后让更多的美国人通过中国的文化来感受到中国文化里面包含的这种文明精神，哎，对 对, 对，包含的这种很友好的态度，对 对, 对，包含这种精美的艺术，对，也就这么几层意思，对对 对, 对，是吧？所以我们今年这个。除了春晚以外，也参加了一些当地社区举办的这种春节园游会、很多美国人，对对对，当地的这个美国民众携家带口，我看到观众底下，其实能坐得住的和能够正儿八经能看一看，还都是老美。对，中国人坐不住，对 对, 对，因为中国人见多了，这热闹对对对，坐两分钟看看，很多老美国人士，很多有些还是残疾人，坐在那儿规规矩矩的，一看一个小时、俩小时，顶着太阳。对，不过这两天没下雨，就那天是没下雨就算万幸了，你知道吗？对对对。所以这个在这方面的话，传播中华文化这方面还是走向主流，多向美国民众进行宣传，还是一项很长期艰巨的工作。对啊，你像你所创办的这个美国华人春晚，对，已经15年了。是。15年呢，我觉得每年在节目上的编排都很有新意，特别是突出这个中西文化的这种这个交融， 对, 对，而且每年呢有几个老外上来哈、表演，我觉得一群，今年和去年都是一群小孩子，对，这非常好，这个中美交流要从小孩子抓起，对，抓起，对，我觉得从美国那个幼儿园，哎，对对对，那个是我觉得是非常好的，所以那个，所以这个春节呢，我觉得演出呢，将来希望看到更多的这个老外的面孔啊，上台表演，然后观众呢也是这个更多的、你这提醒我了，对，提醒我以后下一次春晚也许就办到另外一个城市，哎，对，另外一个城市，搞另外一个城市，咱们来个华人的春晚有个特点、人特别多，对对对，对吧，反正过年期间大家要热闹，像每次我们春晚的华人观众起码都是1000人以上，对，你们，那么我们也在老美那儿去演出过，大概几百人没关系，对吧，几百人的这个宣传和他们这个表演，其实也从头我们慢慢开始做起，对对对对，好，那这个其实呢，这个反正整个春节吧，这个期间发生了很多事情，那从这个我们现在看呢，有一些事情呢是向着好的方向呢发展，那
这个抗总体2019还是开局不错啊，开局应该说开局不错，对，所以呢我们看一看吧，看看下周好这个中美贸易华为啊，以及我们华人社区有什么新的东西，替大家拜个晚年，拜年 好拜晚年啊，祝大家2019万事如意，身体健康，诸事顺利，诸事顺利，谢谢谢谢谢谢。